在贴着，还没有订阅的记得订阅哦，别忘了打开小铃铛哟。嗨，这里是乔治妈妈的频道，今天乔治妈妈来到了乌特瑞曼，就是马来西亚这边所说的巴萨，也就是菜市场。在进巴萨之前呢，乔治妈妈要把防护工作做好。好啦，这样就安全了。嗯，狗狗，看到吗？嗨，狗狗，嗨，小黄。走啦，我们进去啦。这个巴萨呢，之前有传出说有过百人确诊，所以乔治妈妈还是比较害怕的。有一点点的小担心，所以防护工作一定要做好。我呢也有很久很久没有来到巴萨了，主要是来买点菜，买点肉，然后打包个早饭回去。我已经进到里面来了，这些店铺是挺多关闭的，这样可以看到。然后现在进来呢 SOP 也很严了，每个人也会发一个号码，门口呢也有武装的部队在管理着。我们现在去买菜。以前这里旁边有那些卖那种小商品的，好像城隍庙的小商品，中间还有一点卖吃的卖点心的，现在都没有开了。我要往年的话，中间肯定很多卖月饼的。买菜的还是很多人。首先是鱼，鱼的话我也不是很懂，你们就看一下吧。我也不会做鱼。哇，这个麻油鱼好大一条啊。对啦，我们继续，这里都是卖鱼的。鱼的物价呢你们就看吧。然后这边是虾，哇，这个最贵的78，好大呀。哇，这个超级大，我在想着要不要买一点。这个是花蟹，38一公斤。冬，然后还有鱼，我先逛一圈吧，逛完了之后我再看要买什么。还有皮皮虾、蛤蜊，这个超大的。离开这里卖鱼的，去看一下蔬菜。那这边呢，价格都没有标着的。这个比较多人，3个5块。我学着别人的样子，要先拿一个篮子，然后选你要的菜，最后交给中间的叔叔去称重，然后计算价。我有看到有老黄瓜，所以过来拿了。这个就是老黄瓜，这个是丝瓜，哎，很少在马来西亚看到丝瓜。这个是苦瓜，这个豆角看着也不错，小小的，拿一点炒饭的时候我才知道，原来菜场它不是把价格写在那边的，是要称重的时候才知道。再拿吧。再看一下，李氏鱼、柳胡萝卜、
这个是一起的是吧？哦，我买胡萝卜给乔治，我也不会选。乔治的话现在一天能吃一根胡萝卜，很厉害的。买多几根，家里还有兔子，兔子也要吃胡萝卜。我拿了有六根胡萝卜。看一下还有什么。秋葵，选一点秋葵。之前乔治爸爸有在菜场买过秋葵，回去超级嫩，超级好吃的。选点秋葵。有时候叫外卖啊，没有蔬菜的时候，炒一个秋葵，又简单又方便。好了，乔治妈妈选了这样满满的一筐，我们去称一下，看现在是多少钱。就是在这里称重算钱，再加一个这个，再加一颗白菜，这个白菜是多少钱啊？元宵白，这个白菜就最好吃那种啊。哦，甜甜的那种啊，元宵白啊，要甜甜的了。嗯，好的。胡萝卜，来呀！哇，菜场的生意真的很好，都是人，而且很多年轻人。我以前以为只有 NT 跟 M 哥才会来菜场，结果发觉很多年轻人来菜场买菜耶。二十八块，一共二十八块吧，二十八块。嘿，老板，谢谢，谢谢，嘿，谢谢你。我买的这些呢，一共是二十八块马币，放进我的小车车里。好啦，我们接着再去买肉。这些蔬菜呢，看着我买的很少，其实够我们家吃一个星期了，因为主要还是叫外卖为主的。这就是菜场买蔬菜的环境。这里在排队买什么？哦，这个是鱼丸、豆豉之类的。我们去买肉啦。这些也都是鱼蛋、鱼丸、酿豆腐这些。我觉得这个物价很难拍耶，这一集就变成给你们看一下马来西亚菜场的环境吧，因为都没有把单价标出来，所以我很难跟你们讲解每一样是多少钱。鸡胸，鸡胸要几片？这么大，两片，两片，然后再不要切，然后再弄一点这个。好，还有什么吗？嗯，那可以了。哇，行，够了，够了。还有什么？可以了。二十块。二十块。给这些放进我的小车车。哇，这里的肉全部都是现切的，这个 Uncle 在切的。哦，还有乌鸡耶，马来西亚也有乌鸡。哇，这个乌鸡好大。再看一下，基本上卖菜卖肉的都是有开着的，而且挺新鲜的，量也不少，不会存在说没有那些供货不足的情况。我现在去看一下猪肉，猪肉在后面这边。
我呢是想买点猪肉末，然后再看看还有什么。随便去买。有肉末吗？肉末啊，肉末、肉碎，肉碎有啊。有碎啊，我买一点肉碎。可以可以，买10块钱。啊，要分两包吗？不用不用，放在一起就好了。哎，小泡要包的，哦，煮啊包哦。还有包香骨要不要？然后要那个瘦肉切一半可以吗？嗯、太多了。哦，谢谢。这猪肉都是当天宰的、啊，当天的。他这冷的就是半夜8点多拿来我放雪柜。哦。他没有这样早拿来吗？嗯，送个地方了吗？这个够了够了，16了一共。好哦，这个哈、哦，嗯，记录记录，对啊，拍 vlog， 谢谢，谢谢你，对，谢谢。来来这里。这些猪肉呢是16块，放进我的小车车里。本集视频到这边就结束了，下集继续哦，谢谢收看。